今天晚上的嘉宾，让我们欢迎唱跳全能的实力 idol XFORM 罗一舟上场，欢迎一舟，欢迎。好你好，好你好，好你好，你好。好好请坐，请坐，哎、请坐，请坐<师>。先跟大家打一个招呼，好不好？好好好。嗯、Hello，大家好，我是 XFORM 罗一舟，很高兴可以来到今天雅诗兰黛的直播现场。 哇，今天一周一上场就有一种哇上场即控场的感觉，对不对？其实这一次呢，来到我们的直播间呢，是以雅诗兰黛彩妆挚友的身份。那么以这个身份会有一些什么样不一样的感受吗？跟大家分享一下。呃，其实一直以来。 跟雅诗兰黛的合作都非常的愉快，嗯，然后我个人呢也非常喜欢我们拍广告时候的一些概念和布景，嗯，所以我真的很开心，嗯，嗯那一会儿跟我们好好聊一下啊，在拍广告的时候有一些什么样好玩的事情，嗯<的>，那其实我知道你现在呢还是一个学生，嗯、而且呢开学其实就要大四了嘛，对不对？其实相当于是说、嗯、现在已经是学生时代的最后一个暑假了，嗯，你打算这个暑假有没有一些什么样特别的安排？ 其实我呢，肯定是希望能够尽早提高效率，完成好自己的工作，然后给自己争取一点休息的时间呗。就是，<laughs> 对，就是好好的完成工作，同时呢、嗯、还要好好的休息，对不对？我相信这也是很多粉丝，对对对因为在你刚刚上场之前，嗯、大家就在说，嗯，要多吃水果，要好好休息。啊,是啊，他们很懂我 <laughs>。那其实呢，我们也知道你经常在不同的身份之间切换，比如说呢，学生，然后工作的时候呢也有不同的角色。嗯、那你自己更喜欢？ 演绎，或者说更享受哪一种呢？其实对于我来说是这样，其实我虽然会做不同风格的工作，嗯、做不同风格的事情，嗯，但是我始终只有一个身份，那就是我自己，呃 <laughs>、啊，罗一舟嘛，嗯、对，我是这样想，就是开心认真的做好不同的事情，啊，完成好工作，学生呢就做好学生应该做好的内容。 就行了。嗯，那就是站在舞台上就散发光芒，在学习的时候就好好的这个做好学生应该做的事情，对不对？是<的>就是。每一面都要做到最好。是<的>。那当然呢，其实刚刚我们说到，在跟雅诗兰黛合作的时候呢，在拍这个 TVC 的时候，粉丝其实大家应该你们都看过了吧，对不对？如果大家看到的话呢，都会觉得说哇塞，拍的好帅。嗯 这个，而且呢，整个的 vlog 里面呢，就是又有舞台，然后呢又有那种敬业和努力的那一面，都呈现出来给大家了。那你自己在拍摄的时候，有一些什么好玩的事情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吗？其实一直以来印象非常深刻的事情，就是我们拍摄广告的时候，总是离不开关于舞台的背景和背景。对，这个一直是我很开心的一点原因吧。嗯啊。 然后每次的成片，我自己看完之后，我也非常喜欢。嗯，就是这整个广告的概念啊也好，画面啊、构图，包括剪辑，我都是我非常喜欢。你觉得自己哪一个画面最帅？就是一看，哇，我罗一舟竟然这么帅！其实 <laughs> 还好，还好，错我错我每一个都很好看，嗯、对不对？大家说是不是？每一个画面，每一个角度，全部都是无死角的。在评论区里面给我们刷起来，好不好？我相信大家应该会觉得。 每一每一个镜头都是最完美的。那，呃，那你觉得在这个拍这个 vlog 的时候，因为也用到了我们的这个 DW 的这个粉底液嘛，对不对？有没有一些什么样的感受？DW 当时在拍的时候，印象很深刻的就是早上打了底，到晚上的时候。 还持妆效果还是很久，这个是我个人非常喜欢的。对，而且你有没有发现，它真的上妆了之后，嗯、随便你怎么动，随便你怎么流汗，随便你怎么换衣服，<对>它都不会掉。它不会留白汤。是，对，非常非常的这个持妆力是非常非常的久的。哦嗯、所以呢，一会儿如果你对这个 D W 有兴趣的话呢，在我们的直播间里面也可以来直接获得同款。<对>那当然，除了这个 D W 之外，对，嗯、特别想说就是当时我们开拍广告的时候，拍到后面。 还见到了一款七夕的产品，嗯、那个小礼盒我特别喜欢，我感觉设计的特别有新意。哎，然后打开的时候也是很有设计的，嗯，一个构造、嗯、是，对所以一会儿呢，我们会跟大家来好好的介绍一下这个礼盒。那么这个礼盒呢，也就是雅诗兰黛来携手这个舒舒彤的这样的一个限量版的礼盒。那么当然呢，在我们今天的这个直播呢，我我刚刚在你上场之前，我跟大家预告，嗯、我们今天会有很多的很多的这个福利，还有呢要解锁很多的这个优。 优惠啊，福利！所以呢，在这里呢，我要先来跟大家来预告一下，今天晚上在我们的直播间里面下单购买 DW 持妆粉底液，下单的时候一定要备注罗一周，就可以加赠罗一周的这个明信片。<laughs> 好哇。 非常帅气，谢谢。对，okay, 就是记得哦，就是如果你下单的话，一定要备注罗一周。那么当然呢，除此之外呢，我们今天晚上还有一份特别的福利要来送给大家。今天晚上八点到明天晚上十一点三十分之前预定我们的舒舒彤的三件套或者 DW 持妆粉底液加预售的彩妆，备注罗一周，在八月五号零点开始合并支付尾款，成功之后呢，还可以加享。 一周的定制的这个手账本一本就是这一个了，就简单来跟大家说一下，就是你只要买了 DW，就你只要买任何的东西，你都备注罗一周，然后呢，这个明信片肯定是会送给大家的。但是呢，如果说你买的是这个舒舒彤的限定的彩妆三件套的话呢，额外还可以再获得一个我们特别为大家准备的手账本。 同时呢，或者说你之前已经买过了口红，或者说已经买过了这个 D W 的粉底液，今天在直播间里面再买一个口红，或者再买一个，就是你没有买过那个东西，只要是包含 D W 的，再加一个口红的话，额外这个手账本还是会送给大家的。所以今天的福利是非常非常多的。那么当然呢，那么当然呢，今天晚上呢，我们还有一个小小的这个小小的福利啦，就是大家要来多多关注我们的直播间，因为当我们的关注。 增加一万人的时候呢，我们就会为大家送出十份。 一周的寄语的明信片，当我们的增粉超过三万人的话呢，那么就会为大家再送出一周亲签的雅诗兰黛七夕联名的大礼盒。所以此时此刻，如果你还没有关注直播间的话，来关注我们的直播间，同时把我们的直播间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一起来关注我们的直播间。好了，我已经把我们今天的这个福利都说完了哈。如果大家还有什么这个没明白的话，我一会儿再跟大家好好的来解释一下。我们接下来好好再聊聊聊一聊天。 那其实呢，作为艺人的话，你可能经常需要化妆，对不对？现在对于化妆这件事情，应该已经很适应了吧？其实适应了，但是我觉得会比较重要的一点就是选择这个化妆品的时候要选适合自己的。嗯，嗯、呃，所以我觉得底妆就很重要，很重要因为底妆呢，好不好取决。 取决于之后会不会闷痘，没错，这件事情非常重要。是，嗯、而且呢，就是底妆如果好的话呢，整个人就看起来很精神嘛，对不对？嗯、不管你后面再妆眼妆啊，或者其他的妆容，<对>看起来都是完美的。<对>而且底妆好不好的话呢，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像你们经常在舞台上的话，它可以让你的脸就是一直维持在一个最佳状态。这个非常重要，<是>因为其实我们在练习是练习的时候，嗯，或者是比方说我们在运动啊、拍摄里面要有一些运动的内容。嗯 或者上舞台的时候，我个人是一个运动量大会比较容易出汗的人。<错>那么出汗的时候，底妆的要求就非常的重要了。<是>嗯。哎，你有没有遇到过一些啊这个尴尬的情况发生？<laughs> 还行，因为我一直坚持用的型号都是二 C 零<为>。二 <laughs> C 零，对不对？对。就是，所以如果有了我们的 DW 的粉底液的话，真的就可以让你的这个。 底妆一直牢牢的持妆，并且就算你在换衣服啊，也不会蹭在你的领子上面。嗯，所以呢，这个你今天在,在我们的直播间应该也用了吧？用。现在此时此刻脸上，我我一直用的都是二 C 零，一直用的就是二、哦、C 二 C 零。因为因为其实我个人的话呢，嗯，对于这个美妆的知识。 掌握的不是很多，非常丰富。男生嘛，对吧？所以我会用比较简洁的方式，我就会问化妆老师啊，或者说问这个台下看反送的老师们，啊，这个面部要用什么样的色号的粉底液？嗯，那这样的话，我确定一款，我就坚持把它用到底。我是属于这样，就是坚持用到底，就更方便。对，这样的话呢，其实，在舞台上面也可以呈现最佳的状态。我相信 D W 的粉底液也是一周的上镜的安全感之一，对不对？嗯，那么其实呢。 除了一周之外，我相信正在观看直播的粉丝朋友们，大家对于这款产品应该已经很熟悉了。刚刚我们也聊了很多，但是呢，我还是要现场让大家来见证一下我们的这个 D W 的粉底液到底有多厉害，到底有多持妆。那我今天手上拿的这一瓶哈，这一瓶我来看一下，二 C 零，就是二 C 零，啊、这就是对吧？就应该很熟悉了，一直在用的。<好>然后呢，我把它拧开。 其实呢，大家如果在用我们的 D W 的时候，其实也是可以像我现在这个方法一样，就是用你的手指摁住它，然后这样倒下来，让你的手指上轻轻蘸取一点点粉底液就行了。这样的话呢，你也不会倒太多，而且每一次使用的时候呢，这个量都是非常精准的，也不会浪费。好，然后呢，我就把它涂在我的手臂上吧，因为我觉得呢，它整个的遮盖力度其实是非常好的。你看，我就涂这么一点点哈，然后轻轻的，我们用这个美妆蛋把它这样拍开。 哦，oh, 对，而且它其实很自然，自然对，它很自然，而且其实我手上有一些小小的瑕疵，都是可以被它遮住的，并且因为你用的二 c 零啊，你是你是冷白皮。 因为像我的话，我就是黄皮，二 C 零可能在我的皮肤上呢，稍微会有一点点的白，但其实看起来也是比较自然的，对，就这很自然，对，不会有那种非常假面的感觉。就感觉上妆的速度很快，对，上妆速度很快，两下就搞定。而且你看我这边手上的一些小瑕疵，全部都三两下就遮住了。那么接下来我们要来看一下它的这个持妆的能力，嗯，你觉得怎么样？考验它会比较好？我觉得有这个水，有水好。 我们就极限挑战了，好不好？就直接用水来喷它。来，我们请镜头这个给一个特写哈。我直接在我的这个手上，够了吧？你觉得够了吗？够了，够了，差不多哈，够了。<laughs> 然后呢，一般啊，如果说这个粉底液不持妆的话，尤其是像你们在舞台上流汗的话，它就会流白汤下来嘛。嗯、但其实你看现在，它完全没有流有颜色的汤下来。嗯、接下来，让我们来见证奇迹的时刻了。用纸巾轻轻的按压它，你看。 真的是没有，完全没有哎，对不对？不脱妆，对，不脱妆。嗯、所以我觉得这一款粉底液呢，除了很适合一周在舞台表演的时候之外来使用呢，也很适合各位油皮，或者说在夏天的时候你特别容易流汗的。适合在夏天的重庆吃火锅的时候用。 夏天的重庆的吃火锅的时候用你你你很喜欢吃火锅 <laughs> 对,对不对？我个人很喜欢，非常喜欢吃火锅。大家有喜欢吃火锅的吗？如果你也很喜欢吃火锅的话，其实这个也可以来使用这样的一款粉底液，让自己在吃火锅的时候呢，就算流很多汗，妆容也是非常的牢牢的凝固在你的脸上，完全不用担心脱妆。那么。 关于我们的 DW，今天在我们的直播间里面还有什么样的福利要来带给大家呢？接下来我们把我们的时间呢交给到我们的主播，来听听看他是怎么说的。Hello，Hello，hello, 大家好。